朋友们，一个普通美国人的周末是怎么度过的呢？很惭愧，虽然我在美国已经生活了9个月，但是我还是没有学会开车。虽然不会开车，但是该出的差还是要出。这不，我又要去 Ohio 大农村准备 SEP 的上线工作了。从我家到 Ohio 工厂开车大概3个多小时，所以我必须要搭同事的车前往这个工厂。那问题来了，周末的下午，我和我的同事在哪里集合呢？那我们就相约在他每周来过周末的这个俱乐部。进到这里，叹为观止啊！小小的码头上面都是游艇啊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些游艇都很漂亮。那问题来了，保有这样一艘游艇的成本是多少？我刚才呢就和这个船的船东聊天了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船2个人比较适合，也可以4个人，就这么一艘船啊。船东大概是在54年前花1000美金买的，现在的话大概买要2万美金。那这样一艘船1年的使用费用大概是在2000美金。船东给这艘船起了一个有趣的名字，它的名字就叫 Chow。当他上了这艘船以后，那他就在远离工作，也远离烦恼啊，然后就开始享受美好的人生。Oh, it's called fun. 刚才我们一起喝酒的啊，都是有护士、有 IT 工程师，还会有发型师啊。可以想一想，普通美国人花2万美金买一条船，然后1年2000美金的使用费，就能够在这里享受大半年的大湖区的美景和生活。